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现在是大寒，迎来入冬以来最冷的日子，天气寒冷而干燥，容易上火、发烧、感冒、咳嗽是当下最常见的疾病，因此平时一定要多喝水，特别是要多吃一些清热润肺、防寒祛湿的食物，比如马蹄、雪梨、甘蔗、银耳都是很清润的食材，不妨多吃一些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款食疗方，不仅好吃，而且对治疗咳嗽有很好的帮助。下面随着我的镜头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制作的吧。首先准备20克薏米，中医认为薏米味甘淡，性微寒，是一种缓和滋补剂，益脾而不滋腻。本草纲目等医记记载，认为它有强筋骨、健脾胃、消水肿、祛风湿、清肺热、利水祛湿的功效。薏米不但可以当主食，也是一种很好的副食品。现代人把薏米视为营养丰富、盛夏消暑的佳品，既可以食用，又可以药用，还可以利水消肿、健脾止泻、美白肌肤。具体来说，薏米的功效有以下这一些：第一，利水消肿。薏米当胜甘补，既能利水消肿，又能健脾补中，常用于脾虚湿盛所导致腹胀、小便不利、水肿、脚气浮肿等症状。第二，增强免疫力和抗炎的作用。薏仁油对细胞免疫体液免疫有促进的作用。第三，抑制骨骼肌收缩，减少肌肉萎缩，缩短其疲劳曲线，抑制横纹肌之收缩，缓解肌肉疼痛。第四，具有镇静、镇痛以及解热的作用，对风湿痛患者有良好的疗效。第五，延缓衰老，提高机体的免疫能力。第六，健脾养胃。薏米的性质相对比较温和，适当摄入体内之后，不但可以为身体补充所需的营养物质，在一定的程度上还有助于减轻身心的负担，起到养护脾胃的效果。第七，使皮肤光泽细腻，有益于消除粉刺、雀斑、老年斑、认证斑、蝴蝶斑、皮肤粗糙等皮肤的问题，对脱相、刺穿、破裂等有一定的疗效。薏米清洗干净，用水浸泡半个小时。接下来准备5个马蹄。现在是冬天，也正是马蹄大量上市的时候。马蹄又称为水栗、乌玉等等，它的肉质洁白，味甜多汁，清脆口可，既可以直接当水果生吃，也可以用来做菜。马蹄可以用来煲汤、煮糖水、做糕点。一个看似平平无奇的食材，可以做出非常多营养美味佳肴。马蹄是久负盛名的营养食材，集食用和药用于一身的生蔬菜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多糖、维生素 C、钙、磷、铁、胡萝卜素等营养元素，具有很好的保健价值。其中马蹄中的磷含量是所有茎类蔬菜中含量最高。磷元素可以促进人体发育，正在生长发育的小孩不妨多吃它。马蹄性寒，可以清热泻火、润肺止咳、化湿祛痰，有利于肺部健康有益处。最特别的是，马蹄所含的抗菌成分皮其因对金黄葡萄球菌、大肠杆菌以及绿脓杆菌均有一定的抑制作用，有利于抑制流感病毒。马蹄还可以通便，它的粗纤维能够促进胃肠蠕动，吸附体内有害物质，顺通畅道，化解便秘，达到利尿通便排毒的作用。
马蹄还可以调节体内酸碱平衡，人体里所含的糖、蛋白质、脂肪是属于大分子物质，在人体当中很难会被代谢掉。马蹄还可以具有降血压的作用，因为马蹄中含有独特的泊奇因元素，能有效降低血糖、血脂，预防癌症的发生。马蹄清洗干净，去掉皮的马蹄放在菜板上，把它切成薄片。切好的马蹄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5克枸杞汁。枸杞汁含有枸杞多糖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、微量元素等多种营养物质，是一种常见的中药食材。枸杞具有很好的滋补和治疗的功效，所以体质虚弱、抵抗力较差的人群均可以食用。枸杞汁还可以润肺阴。平时引起的咳嗽原因有很多，如果是阴虚燥咳，经常出现咽部干燥、少痰，痰卡在喉咙里咳不出来，这个时候可以试试无花果枸杞泡茶喝。无花果清热生津，枸杞能够滋阴清内热，可以很好的缓解燥咳、声音嘶哑。有一句话叫做枸杞与菊花天生是一家，枸杞汁滋补肝肾，益精明目。枸杞汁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砂锅，把浸泡好的薏米还有处理好的马蹄也加入进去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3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把刚才清洗干净的枸杞汁也加入进去，不用盖盖子，煮2分钟左右就可以。因为枸杞汁不适合煮的时间太久，如果煮的时间太久，很容易流失它的营养成分。再加入1小块红糖，把这个红糖煮至融化之后，就可以起锅开吃。马蹄薏米糖水是一道滋润降火的糖水，非常适合干燥的秋冬季节，做法简单。每年到吃马蹄的季节，隔三差五就会给家人煮一点糖水喝。食材也自带天然的甜味，加一点糖就更加好喝又养生。马蹄是寒性的食材，可以清热润肺生津止渴，加入祛湿健脾的薏仁，就非常适合发热、口干、咳嗽、痰多、咽干、喉咙痛的人群食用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